星期五的晚上，客人打电话说冷气不冷，空调发出了刺耳的声音。来看一下，原来是叶片全部报废了。这个是1年的空调，所以它所有的零部件都是在无人梯之内的，只需要付人工。第二天回来，安装完毕，全新的马达，全新的叶片滚筒。